我和小刘啊认识3年了，我们俩在一起啊，确确实实都彼此感觉不错。知道这人挺好的，他承诺过我，也帮助我照顾我和我儿子。现在他儿子呢提出要结婚，可是在北京又没房，我自己有房子，可是我也不能拿出房子来让他儿子结婚呢。女方又不同意租房结婚，那没办法，儿子回老家，我也要跟他回老家。他还怪我放下了这一段感情，其实我也不愿意啊。在他和我儿子之间，我只能选择我儿子了。还剩下多少已不重要。儿子和你，我该如何抉择？小片里面好像大姐给出了个态度，我只能选择我儿子。但是看来在现实生活当中，这并不是一个理智的选择，否则为什么他要走进这个舞台呢？来，掌声请出这对恋人。赵先生今年52岁，来自北京，是一名国企员工。刘女士51岁退休。有请两位。你好。这谈了几年恋爱啊3年了。我觉得我们在一起3年相处的挺好的。现在摆在面前的主要就是他儿子结婚的问题啊。其实如果抛开这个问题的话，我觉得我们一直相处的很好。啊，他儿子结婚要房是吧？老家其实有房，他现在毕业以后一直在北京打工。对象呢，家里边的意见是不同意在北京租，所以这个呢就比较矛盾。在北京买，它肯定不现实。可是据我这个资料上面说，赵老哥你在北京有3套房啊？我本身是一个离异家庭啊，我自己的小孩名下也没有房。我觉得年轻人应该自食其力。如果说有认识困难，的时候答应过我要帮着我照顾我儿子。现在我儿子有困难了，他又往后撤了。老家房子现成的，回去结呗，他也不让啊。为什么不让？下来呀，我儿子要带着我回去。我不同意。你不同意，你给我解决困难呢？你给我解决问题。不是大姐，你儿子结婚干嘛？你要跟你儿子在一起？我这身体不好，我出了门就找不到家。那你出了门不是有大哥照顾你吗？你们俩在一起。那我儿子不放心。怕我一个人扔在这块，怕他欺负我。哦，那就说，那你要回去，你们俩的情感不就完了吗？那回去我们只能就是这样了。我觉得啊，年轻人应该有年轻人的生活，老年人也应该有老年人的幸福。咱们为儿女付出的确实很多。当初你说过，你许诺过呀，你现在又反悔了。这个房子的问题呢，其实呢可以变通的，而且咱们可以商量。商量啊，把你那房子给我儿子，他让我儿子结婚呢。北京有这么多年轻人租房结婚，你儿子为什么不行啊？女方不同意啊！你要不同意我走的话，你就把你家那套房给我儿子一套，让我儿子搁这儿结婚，那我就不走了呗。我刚才说过，我儿子名下也都没有房，我不主张我给他房子让他结婚，而是我觉得他应该在自己事业有成到一定程度，我可以把这个房子便宜点卖给他。你儿子在这块是条件好，那我儿子不行，我儿子一个月才搁这打工才挣几个钱呢？能北京能买得起房吗？我觉得现在如果把这个房子问题摆出来，再还给你不行啊？以后还能挣钱的时间多了呢。我觉得这个事儿可以，他要这么说很简单，就是他那就当租呗，把这房子给你儿子住呗。然后大家写一个租赁协议呗，你儿子每个月按照市价给这个大哥钱呗，但是大哥考虑到跟你的关系之后，在这个上面就注明一下我们免收房租呗，但这个房子的所有权是大哥的呗。他同意吗？他不同意。那您儿子今年多大了？冒昧的问一下。22。22岁就结婚啊？在我们老家法定年龄22岁就开始结婚。哦，我们先听听大姐的儿子是怎么说的，来听一下。对我母亲来说呢，他老人家这婚呢，我是支持的，因为毕竟啊，这么多年了，把我养着大拉扯大不容易。他留在北京呢，一个人留在北京，我实在是不放心。如果说各方面吧，你就说他又有个病，有人欺负他，谁来照顾他呢？我就希望他老人家呢，能跟着我继续，再重新找另一段。儿子说的挺好哈，这3年他对你好吗？还行。这么说吧，这3年他对你的照顾是他照顾的周到，还是你儿子照顾的周到？他照顾的周到，但是在这心情上还是我们那娘俩亲。大哥，这事儿儿子也知道了是吧？知道。我们听听大哥的儿子的意见啊，听一下。我父亲养了我10几年吧，一个人挺不容易的。我现在在经济上哈已经独立了，我希望他幸福吧。甚至万一我不太了解他，像我父亲说他是从农村来的，
如果说您父亲坚持要和刘阿姨在一起的话，您会是什么态度呢？那我只要是我父亲真正喜欢这个刘阿姨，然后这样这刘阿姨也是真正心对他好，我也是很赞成的。2个儿子，2个态度。大姐，那你要是跟儿子回家了，你会留遗憾吗？跟大哥分开？那肯定会有点遗憾，但是我和我儿子绝对是分不开的。可是你以后如果要跟大哥在一起生活的话，你儿子又结了婚了，就得各过各的呀。不，他会照顾我一辈子的。以后我们生活在也可能会有矛盾。我觉得现在年轻人呀，如果说行了吧，你行了，你别说那些了。你儿子那又说，你被当老妈伺候你的时候，他咋不说了呢？现在又有困难了，解决房子了，他又这个事儿那事儿的了呢。我儿子这有了能力，买了房再还给你，谁要你们房子呀？你儿子现在不就是这么的认为我吗？你体谅一下我的这种家庭情况，咱们的问题，我觉得肯定能找到解决的办法。都探讨多少次了，一点效果都没有，有什么用啊？还探讨还想啊？不是，大姐，我问你一下啊，他们回东北过，你在北京跟大哥过多好啊？不是，我儿子不放心，我知道我有毛病。前些年啊，他的那一次遭遇呢，可能呢给他的身体啊留下了挺大的一种伤害。怎么了？那个时候，他爸爸离开我们的时候，那孩子才5岁，我带他一个人特难。长大以后懂点事儿的时候，他有时候看到我回家晚了，他就点火，要给妈妈做饭。他也不知道那火怎么点，不知道怎么就把那房子烧起来了。他害怕看到火了，就趴那窗户上去喊妈妈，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都哭了多长时间，那眼泪和脸呢冻在了那玻璃上。当时我下班一回来一看这种情景，我的死的心都有了。我真的对生活就失去了信心，也没有勇气活下去了，就喝药了。抢救了我说14天以后，我就和我第一眼睁眼看着我儿子的时候，我就达成了协议，谁也不会再离开谁了。就从那次轻生之后，我就头脑就什么事儿都记不清了，听力和眼力都非常下降。说话半年多，达到8个多月才会说话。那个时候，我儿子就像他小的时候我教他一样，坚持了半年多，现在才恢复了说话。你知道我们母子那个时候是怎么度过来的吗？相依为命，这一段感情我能割舍吗？我也体谅你们母子的这种感情，但是我觉得，你确实为孩子付出了很多。你在老年的时候，应该为自己多想一想，在这里怎么也比你回老家，从各种条件上讲要好得多。我也完全可以兑现我对你的这个承诺，说照顾你、帮助你儿子没有问题。但是你要非要回去，这个没办法。到现在一点现实情况都没有。都听明白了。接下来，我想专家会有很多的问题，专家会有很多的建议，一起进入休息特别节目。俗话说，满床儿女不如半床的夫妻。儿女再关怀，朋友再关爱，都比不上2个人的陪伴。这事儿呢，我个人我是站在大姐这一头的。当时大姐之所以答应了你和你谈恋爱，之一，被什么感动了呢？就是你承诺是可以解决孩子的一些什么问题。人家说是帮助，没说解决房子。大哥，您当时的承诺是说照顾他，帮助他儿子，帮助他儿子。对，我现在我也依然可以兑现这个承诺，我可以帮助他儿子。怎么帮助？但是我觉得说我拿出一套房，不是说我不可以，而是我觉得我没法跟我儿子交代。从他大学毕业到现在工作5年了，我都是要求他自立。现在情况很明了了，就是大姐如果要选择亲情爱情的话，她一定是选择亲情，她要走，这点是毋庸置疑了吧？你们俩在一起，其实能做改变的是你。我们采取的方式可以像刚才赵川老师有提过呀。你现在可以以租，暂时您儿子不是没有这种能力还吗？好，我们先写一张白条，既能解决他儿子现在马上结婚的这个问题，又可以把我们大姐的这个心上这石头那你得问问大姐，这样行不行啊？可以吗，大姐？咱们把这个先明确一下，先问问大姐。大哥给你帮到什么程度算帮了？让他把那个房借给我儿子住，等我儿子有能力了再。就是借给你儿子住。啊。不用过户改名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
有时候您丢了，他会来找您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我跟你讲啊，我们真的现在年轻人生活压力特别大，工作负担特别大，将来有了小宝宝压力更大了。您儿子正在工作，您那个儿媳妇正在家里奶孩子，这时候您丢了，您说您添乱不添乱呢？我会给家里，我们不出来给家给他带孩子，我们回老家。孙倩有一个这么愿意照顾您的人，您干嘛非要回去？行，我要和我儿子在一起。他的这个想法我儿子也真的特别无奈，也不放心我，我也不放心他。是特替阿姨惋惜是吧？啊，替他遗憾哈。我要是您的话，谢谢我就真的让儿子自己跟儿媳妇好好过。那么多站在这儿的人，都是因为婆婆介入了儿子和儿媳妇之间的关系，才闹出了更多的矛盾。你要是爱儿子，让他们俩好好相处就完了。我得回家帮他带孩子。就是因为婆婆帮着带孩子才出矛盾呢。因为他们年轻，跟着这么好的叔叔在一块儿多好呀！我儿子小的时候就一个人带，我一直我带大的，我要不给他的儿子也带大。小刘，那你觉得这样行不行？咱们暂且把这房子问题先搁一下，你儿子呢回东北老家结婚，你呢暂时留下来。你什么时候想儿子，咱们无论坐火车坐飞机，咱们可以去看。再不行，咱们退一步，咱们东北住一段，北京住一段，可以不可以？回东北，咱俩就要跟我儿子他们生活在一起。我们老家的条件挺差的，特冷，零下40多度，你能适应得了吗？咱们又不是长期的、永远的去了不回来了，咱可以捡最热的时候到东北去避避暑，可以啊，是不是？任何带有附加条件的感情，最终都会因为欲壑难填而宣告失败。这个事儿已经很简单了，这事儿分两说。如果刘姐和孩子是孤儿寡母，孩子很小，给套房子没问题，是男人的责任。但问题是，儿子已经22岁成年了。我没要。你口口声声说儿子很爱我，我也很爱他。一个真正爱自己母亲的儿子，懂得感恩的儿子，不是先忙活自己的婚事，而是先忙活母亲的婚事。如果自己的儿子很关心自己的母亲，就更不可能让自己的母亲在自己的爱情和母子亲情之间为难，就是房子。因为在还有第三点，你口口声声说儿子只是借房子，可是你明明知道这一借就是长达20年、30年，跟要没什么区别，您还打着旗号说要回家。第四，您口口声声说我要跟儿子在一起回东北，但是你又说东北那么不好，您到底要干嘛呢？52岁了，很多事看明白了，这还要矫情干什么呢？其实我心里也很明白啊，但是我觉得啊，我们在一起3年，他照顾了我很多，我呢也想兑现一个男人对他的这种承诺。我不是说不管他、不帮他。老赵，我完全相信刘姐跟你是有真感情，要房子可能更多的是儿子而为，但我告诉你，我刚刚第一句话说了。任何带有附带条件的感情都会因为欲壑难填而宣告失败。欲壑难填就是指不是一套房子能够解决的事儿，接下来的事儿还会不断的接踵而至，你忙得过来吗？我会考虑专家的意见。这个里面咱们其实换个角度看就好了。专家老师说了一个最核心的，从来没有人否认过你们俩之间的感情。我们把问题往根儿里面一倒，刨到根儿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出一个最大的问题在哪儿了。儿子是绑架了妈妈对儿子的爱，妈妈在拿爱来绑架你，这是一个连环绑架。儿子为什么会这么去绑架妈妈？其实就是妈妈从小你们共同经历的那一段，让孩子有创伤，没有培养好。所以我倒觉得这个事情，大哥应该有大哥的做法和章程，大姐应该有大姐的做法和章程，而你不是一味的站在你儿的角度去考虑问题。我相信你这么去爱，会让你儿子和你儿媳，包括你自己，几年之后不打得鸡飞狗跳，还怪了去了。自己想吧。我们供您参考的就是，妈妈跟儿子迟早有一天是要分离的。儿子要有自己的家，妈妈应该有自己的家。你们自己选吧。该说的话其实我们都说了，一起进入今天的黄金60秒。老赵，跟你生活这么多年，我觉得你对人真的挺好的。
也是我想要找的那种的男人，跟你生活这一年，你这么关照我，爱护我，我对。哎，请关门，请关门。你们是认为他们订婚，你们觉得好呢，还是分手？其实好像在这段恋情里面更理想一些。来，请拿起表决器，请选择。现场有87.27%的观众朋友选择反对，不支持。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看吧，一起数5个数：5、4、3、2、1，请开门。有点失望。小刘，你真的选择离开我吗？我也希望你回到老家以后呢，健健康康的生活。如果遇到什么困难，你可以回北京来找我。相信人间还是有真情在，好不好？再去寻找一份爱吧。不会，我会等着他。祝你幸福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